新生意给你，圆明园十二生肖同手，你感兴趣吗？夺宝联盟，个人身怀绝技，有五个被拍卖了，但其他那几个，那几个下落众说纷纭。跨越七大洲，横渡大洋。成吗？那么我来。追踪神秘国宝，拯救失落文明。我们这些年轻人有一个共同目标，就是要讨回各个国家的流失文物。这都是著名失踪文物啊！成龙荣获最佳动作设计电影。现在属于我们的了。偶像巨星全向右，同手资料被泄，请你配合我们的调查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一直以为你是为中国人找同手。他弟弟是在龙首流拍之后跟踪 MP 公司的人的时候失踪的。到底知道勇创夺宝传奇。夏日影狂潮，十二生肖就在星味 HD 电影台。